白鹿狗野楼梯，大人囡仔摇买水，油仔网号规大堆，满豆栽真好发挥。栽真好发挥，我敢是愈看愈古锥。有影真古锥，亲像狗仔摇买水。嘿，你是矮人爬壁欠推哦？啥人欠楼梯来去踅牛墟？听讲遐有咧卖楼梯。天顶日头笑微微，云人头起起，讲要来去踅牛墟。顺煞听人分大猪，听讲遮的人百货色规大堆，有人来遮食暗糜仔配面天，有人买来煮。啥人因兜若欠家私，就来踅牛墟。踅牛墟食来煮，不如来阮满洲，不如来阮油仔城。行，对阮行到油仔城，好食的文旦油，甲恁大家城。油仔城开厝埕，阮满洲的文旦油上出名。顶港有名声，下港上出名。满洲在昨黄的白油嘛是第一名。尤其咱崁仔庄的安雅国小学校内底，砖头社尾，四界油仔粽真正有够多。满洲安雅有地名叫做崁仔庄，文旦油仔气味甘甜，好落后袂涩阁袂酸。崁仔庄文旦油仔气味甘甜，好落后袂涩阁袂酸。若讲满洲的文旦油上好食，满洲的大白油食着是一种幸福的享受。幸福的好滋味，就是要咱麻豆的即味。崁仔庄的白油老费用写，油仔花四界招招开，油仔花蕊阮的清芳水，白花清芳探过阮家的大门甲楼窗，花蕊的清芳，互咱闻着心嘛轻松。油仔粽对伊秋风歌声淡。温柔的歌声，哪会这迷人？人讲开花结籽好结果，崁仔庄的白油，人人拢学乐。白油收成好，三顿食亲就免烦恼。白油大白油，酸酸甘甘酸甘甜，酸酸甜甜好滋味。阮兜的希望拢看伊。生活踅牛墟。怀念有气质，满豆食白油，人生上享受。不管是踅牛墟，满豆四界行，拢会当感受着人文